冬天都过去那么久了，怎么还在咳嗽啊？今天我教你在超市你就可以不要再咳嗽的小秘方，就是这个梨子。很多人都听说过冰糖炖梨可以止咳，它是真的，有科学研究，梨子可以减低咳嗽的频率44%，几乎可以把你的咳嗽做很好的缓解。在日本呢，就是熟梨加上蜂蜜；韩国是熟梨加上姜汁；在德国，梨子连皮一起去煮熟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共同点，全部都是煮熟的梨子？这就是秘诀了，煮熟的梨子才有效，它里面这个梨胶啊才会释放出来，很好的保护你的喉咙，不会接受到这些刺激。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小秘诀，冰糖对止咳没有什么效果，有一个小东西来代替冰糖，它的效果非常的好，那就是蜂蜜。世界卫生组织特别去推荐小儿久咳，他睡前吃10克，大概1汤匙的蜂蜜，可以降低夜咳50%。如果我们用蜂蜜来代替冰糖，效果就会倍倍赞。还想知道更多超市食疗小知识吗？不管是肚子痛的、睡不着的，都欢迎你留言。